第二十一集，享恶行云。秦国时候，有个名叫薛谭的年轻人，他的嗓音不错，也非常热爱音乐，于是他四处拜师，立志要成为一名出色的歌唱家。后来他拜秦国著名的歌手秦青为师，经过一段刻苦的学习，他歌唱的水平有了很大的提高。薛谭觉得自己已经学得差不多了，可以出徒了。他就对秦青说，老师，这些日子给您添麻烦了，现在我学得也不错了，我打算明天就回家去。秦青心里有些失望，不动声色地说，好吧，明天我给你送行。第二天，秦青在郊外摆酒为薛谭送行，告别的时候，秦青打着拍子唱了一支略带悲伤的歌曲，高亢的声音震动了树木，飘向空中，仿佛天空中飘动的白云也被这歌声阻挡住，停止不动了。听了老师精彩的演唱，薛谭才意识到自己的盲目自满是多么愚蠢，他十分惭愧地说，老师，我原来以为自己的水平和你差不多了，现在才知道差得太远，请老师原谅我吧，我想继续跟你学习。秦青听了很高兴，又重新收他做学生了。从这以后，薛谭一直非常虚心地跟随老师学习，再也不敢说已经学成的话了。成语享恶行云是说声音高入云霄，把漂浮的云彩也止住了，形容歌声嘹亮。